骗狗子吃药呀？来，哈给，吃吧。看到没？是不是一下就吃了？是不是一下就吃了？你能耐了，你能耐了，你。好了，换下一套方案啊！看见没？这是第2套方案。来，哈给吃吧，大鸡腿。哦，哎呦，看到没？看见没有？是不是吃了？我就问你厉害不厉害吧。我们家养了3条金毛，啊，还有一条不见了。等等，这个一条比一条蠢呀！不是说金毛是最聪明的狗吗？一个酷爱啃草，一个只爱石头。然后这个乱跑的回来了，这个酷爱乱跑，说的就是你啊，长挺憨厚的啊，真是太蠢。为了一根草，鲜花变飞枣，谁让你来的？不是一个爱吃草，是都爱吃。草狗。那儿啊，现在冰箱里面就剩下这最后一盒酸奶了。你说这一盒酸奶是给你喝还是给我喝呀？给谁喝比较合适啊？啊？给我喝呀？真的？啊，肉圆这么好啊？那你自己怎么办呢？啊？你自己喝啥呀？干嘛去？我的妈呀！你这是要买1箱啊？啊！才工作2年，为什么会写有10年经验呢？因为第2年我一下子领了9年的工资。啊，那你之前离开那家公司是为了什么呀？老板脾气差，要打人的。哦，但是你们福利好啊，一下可以领9年的工资。福利很差的，我那9年的工资是被老板打折腿赔的。这样，什么事他掐那么狠手？他让我删除一个文件，我一不小心输了 RM-RF-。5大最受欢迎的狗狗哈士奇，呆呆傻傻，猛到冒泡，即使这样也挡不住它蓝色眼睛下迷人的帅气。拉布拉多治愈系小暖男，活泼又好动。柴犬散发魅力的眯眯眼，迷人的坏笑让人难以抗拒。中华田园犬忠诚善良，看家护院的好帮手。大黄、小黑、狗蛋儿都是它的爱称。德国牧羊犬、警犬专业户，默默守护着我们的生活。你最喜欢哪个呢？哈基，我考你个问题，你要是答对了，我请你吃鸭腿。我问问你啊，一只鸭子有几条腿？这么简单，
当然是2条腿了。答对了，来，这个鸭腿给你。哦，啊，这也行。老妹儿，你也考考我，我也想吃大鸭腿。行啊，我要考你一个问题，你要是答上来，我也给你一个大鸭腿。好，你问吧。那我问你，这一期彩票开奖号码是多少？你们2个啊，真不让我省心，没有一个听话的，能不能听电话？不听！都不听是吧？拿起手机。喂，张老师呀，孩子在家不听话了。狗肉汤是新鲜的食材，没有老汤。我让你2个不听话，我治不治了你们？狗肉汤，狗肉汤是新鲜的食材，给老师打电话。No， 妈妈开始数数了啊，数到3再能吃。5、8、11、2、4、1、5、6、9，谁捣乱呢？这个好看吗，六六？猜出不好看，幼稚。那你想看啥？我给你换一个。我想看那个蜻蜓。你说的是这个蜻蜓不，六六？对的，都是那个蜻蜓，太贵了。还有那个会弹指你糖呢，好喜欢嘛，那个冷个帅哟。你看，他还会数中分。六六好像没有电了啊！没得电了，不可能呀！我看一下呀，黑了，我的蜻蜓好小螳螂耶，那个不见了。妈妈，是不是你？不是我，我跟你说了没电了。我才不信，肯定是。给你们买的围栏就往笼子里边撒尿啊！谁是主谋？你是主谋是吧？还想咬我？小兔崽子你啊！挺凶啊！皮蛋，别管他，让我教育教育他。今天看我不抽你！皮蛋，你别拦我，孩子不能这么溺爱，不能拿过来。我用手打。皮蛋，你当爹的，你不能这么护着他们，你替他们罚吧。你不打了，坐那儿，罚站，坐立，坐立。